大家好，这里是天阳玄机啊。上期我们讲到手的大小和手的软硬啊，那么这期我们讲手指的长短呢。如果是有困惑呢，可以关注我的私信啊。手指长的人呢，表示其人对一切事物啊，都喜欢一些琐碎的、详尽的一些情况啊。无论是对房间的装饰陈设，以及对这个国家大事啊，对自己一些家里的琐碎的杂事啊，都是会注意它的细节之处，而且呢。可以很快地察觉出来，常常是啊，这个操心日常的小事啊。不过有的时候会有一些娇柔造作啊，这个手指比较长的人啊，像这种比较长的人。那么手指比较短的人，像这种比较短的人啊，那么表示其人敏捷啊，易动啊，比较喜欢运动啊，对琐碎的事情啊不操心，对一切事物呢过于仓促下结论啊。那么。对这个仪表和这个社交方面的一些东西啊，都不太在乎啊，这个细节方面不太在乎。思想呢比较敏捷，言谈比较这个坦率啊，直率，开诚布公啊。那么手指粗，比较粗的人，而且呢比较这个短的人呢，一般呢这个比较笨拙啊，比较笨拙，比较偏自私一点啊。手指僵硬，而且呢往内弯的人。啊，往里面弯啊，往内弯的人啊，那么这种呢，或者是啊，自然呈现这种收缩状啊，就平放在这个桌面上，他这个手指啊往内弯，并且呢呈收缩状啊，那么这种人呢，表示其人呢过度谨慎保守啊，比较胆小懦弱啊，那么手指柔软而且往外弯曲呈弧形的人啊，比较偏外的这种柔软的。啊，像这种偏外弯曲、手指柔软的人呢，一般呢，表示其人在交际方面的场合啊，极受人喜欢啊，比较外向型的，和蔼可亲啊，容易啊交到一些朋友啊，聪明伶俐，而且呢好奇多问啊。那么手指弯曲，而且呢，这个整个手指形态不正啊，比较弯曲偏斜的人呢，啊，一般呢，表示其人性格比较。怪癖啊，容易冲动啊。手指第一指节内有一个肉球或者肉垒的人呢，其实呢，就是说这个关节啊，最下面这个关节啊，非常饱满的人啊，像这种有一点点啊，那么表示其人呢极端敏感啊，机警啊，并且领悟能力强，做事啊唯恐啊引起他人不安或者痛苦，就是安全感，缺乏安全感啊。那么手指基部。啊，就是说它这个地方啊，根部啊，手指的基部根部啊，那么就是膨胀饱满的人啊，像这个就有一点呢，这个就相反，刚好是相反啊，膨胀饱满的人，那么这种人呢，一般呢表示其人呢，只愿意什么呢？为了自己的这个舒适啊，对饮食起居啊。比较奢侈啊，反之，如果是手指形态，如果基部呈现这种蜂腰型的，蜂腰型是什么呢？啊，像这种手指有缝隙的蜂腰型的，这表示其人对各方面呢都不是很自私啊，对饮食呢也没有什么苛求啊。这是从手指的长短啊、粗细以及不同部位的饱满程度来看个人的性格和运势。那么内容就分享到这里，这里还是天阳玄机啊。如果是有困惑呢，可以关注我的私信，我们下期再见。